众所阿维粉周知，奥特曼作为家喻户晓的英雄，不管是实力还是人气，那都是嗷嗷强。但是吧，树大他就招风，这名气大了，难免就会有人冒充。你看，就连阿伟这样的小角色都有人冒充，属实不要脸。本期阿伟就给大家盘一盘奥特曼中那些臭不要脸的假奥特曼都有哪些。由于假奥的数量不少，阿伟将分上下两期来讲。本期我们先从初代开始。在初代 TV 剧第18话中，狡猾的扎拉布星人采取假友好的策略，与地球警备队的成员称兄道弟来骗取信任，企图窃取情报。事情败露后，恼羞成怒的扎拉布随即变身为假奥特曼。假初代的造型特点是眼睛比较尖锐，花纹含有黑色条纹，而且足尖上翘的很厉害，反正看着就不像好人。然后这货大肆破坏城市，败坏初代的形象，并且抓住了奥特警备队年龄最小的队员星野作为要挟。为了解救人质，早田立即变身。假初代看到真初代出现以后，明显开始怂了，然后两人你推我搡，开始了抢人大战。这星野被这么晃荡也是够惨。随后成功将人质解救的初代逮到假初代就是一顿爆锤，接着用一招斯派修姆光线将扎拉布打回了原形，最终将其消灭。大家注意啊，扎拉布化作的初代除了外形比较接近以外，奥特曼的光线技能他是一个也使不出来，说穿了就是个空架子。除了这次以外，假初代还在超银河传说中出现过。当初扎拉布星人带着在宇宙中捡到的终极战斗仪化身假初代来到宇宙监狱，将被奥王关押数万年之久的贝老黑解救了出来。不过虽然扎拉布立了大功，但最后还是落得个被灭口的下场，只能说活该。当然啊，扎拉布变化的假初代在大怪兽之战中也出现过，曾经对付起哥莫拉，假初代那真是丑态百出，出尽了洋相。关键这货还来了个东施效颦，模仿起初代的斯派修姆光线，可结果呢，屁也没发出来，最后还被哥莫拉的震动波打回了原形。可以说扎拉布此次出现就是来搞笑的。不过作为奥特曼中首位变成假奥特曼的扎拉布，却开启了奥特曼中假奥的不良开端，属实不要脸。从前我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厚颜无耻之人。第二位，假阿斯特拉。在雷欧 TV 剧第38话中，巴巴尔星人化成阿斯特拉的模样，偷走了光之国的镇国之宝奥特之钥，使奥特之心和地球陷入相撞的危险之中。奥特兄弟为了化解危机，随即赶往地球捉拿阿斯特拉，而雷欧呢，为了保护弟弟，于是和奥特兄弟发生了著名的奥特内讧，最后还是奥特之王出面揭穿了巴巴尔星人，才化解了这次危机。可以说巴巴尔这次冒充阿斯特拉可把奥特兄弟给耍惨了，这演技不做演员都可惜了。也正是这次以后，巴巴尔意识到自己有演员的潜质，于是后来巴巴尔故技重施，在希卡利外传中，巴巴尔星人利用孟比优斯的奥特签名将希卡利引诱至阿伯行星，接着巴巴尔化成孟比优斯对希卡利搞偷袭。我操你搞偷袭，你玩不起你个小垃圾。可被希卡利识破以后，巴巴尔居然当场化成希卡利复仇之铠形态。我说巴巴尔，你是不是多少有点嚣张了，在本尊面前你也敢变，太猖狂了吧。关键是巴巴尔还不止一次冒充希卡利，在孟比优斯 TV 剧第35话中，巴巴尔再次化成希卡利出现在地球，大肆破坏城市，企图破坏奥特曼在人们心中的形象。随后真正的希卡利前来阻止。不过和扎拉布不同的是，巴巴尔变化的希卡利也可以使用光线技能，而且威力还不小。不过很快巴巴尔就被希卡利的光刃射击打回了原形，接着希卡利化为复仇之铠形态，用一招彩虹骑士射线终结了巴巴尔。可以说巴巴尔作为暗黑星云的统治者，算得上奥特曼中变化假奥最多的一位了。而且变出来的假奥不仅外形和本尊极其接近，战斗力也是可圈可点。你别说，这货还真有点东西，可惜没用在正道上。第三位，假迪迦。在迪迦 TV 剧第44话中，正木静物在熊本市地下发现超古代光之巨人的石像后，伺机抢走了大古的等离子火化棱镜，然后利用光粒子转化装置结合火化棱镜与超古代光之巨人石像同化，变身为黑暗巨人邪恶迪迦。这里大家注意啊，邪恶迪迦的本体为光明战士，只不过被正木静物的意志控制，复苏后才沦为黑暗巨人。而随着巨人复苏的还有巨人之前的伙伴盖迪，为了阻止邪恶迪迦酿成大错，盖迪拼命阻止，却惨遭邪恶迪迦暴打。危难时刻，大古取得神光棒化身迪迦前来救援。虽然迪迦及时赶到，但是盖迪最终还是惨遭邪敌的毒手。于是愤怒之满格的迪迦直接开大和邪敌对波，可却只拼了个五五开。不得不说，邪恶迪迦的实力完全不输迪迦，甚至还有超越迪迦的势头。几个回合下来，能量消耗巨大的两奥纷纷亮起红灯，接着两奥跳至空中你踢我砍，想要快速解决战斗。而此时占了上风的迪迦顺势发出载佩利奥光线，将正木静物打回了人间体，终结了这场闹剧。不过嘛，虽然邪恶迪迦不是迪迦的对手，但是正木静物比起大古，那强的可就不是一星半点了。
第四位，假梦比优斯。除了巴巴尔星人冒充过梦比优斯以外，屡教不改的扎拉布也冒充过梦比优斯。在梦比优斯剧场版中，扎拉布为了挑拨奥特曼和人类的关系，化身为假梦比优斯来到地球破坏城市。你别说，假梦比优斯这一操作还确实忽悠了不少人。就在假梦即将摧毁地铁酿成大祸之时，真正的梦比优斯及时赶到阻止。随后一场真假美猴王之争上演了。虽然假梦不会使用光线技能，但是嘛，格斗水平还不错，居然能和小梦拼个有来有回，甚至还一度占了上风，这跟谁说理去？接着愤怒的小梦使出梦比姆切割，将扎拉布打回了原形。恢复原形的扎拉布不知死活，居然和小梦对起了波，还站在左边，这不是自寻死路吗？从扎拉布一次化身假初代和一次化身假梦比优斯来看，这货化身的奥特曼身上都有黑色的花纹，眼睛比较尖锐，而且足尖上翘的都非常厉害，看着就是山寨货。相比较巴巴尔高度相似的伪装，扎拉布你这业务能力不行啊。第五位，假戴拿。在戴拿 TV 剧第31话中，来自五仙座 M16 行星的宇宙斗士古雷格尔人化成戴拿来到地球，对战自己带来的怪兽莫斯阿甲，以此来炫耀自己多年的习武成果，然后以召唤其他怪兽侵略地球为要挟，逼戴拿出战与自己一决高下。无奈戴拿只能乖乖就范，于是地球上就出现了奇迹型戴拿对战闪亮型戴拿的罕见场景。接着两拿上来就直接开大对波，这都说自古对波左边输，可您猜怎么着？除了戴拿这头啊，除了戴拿这个傲，愣是对。对不过就离谱。除了光线，在格斗方面，戴拿也不是假拿的对手，一度被打得节节败退，亮起红灯。无奈戴拿化为强力型后才开始扭转局面，这强力形态下的胖拿实力就是不一样，几个回合下来就把古雷格尔人打回了原形，属实强悍。战败后的古雷格尔人羞愧难当，但是人毕竟是习武之人嘛，还是很讲武德的，人随即撤离地球，永不再来。虽说古雷格尔人最终以失败收场，但是在假奥中其实力算相对比较强的一位了。人不仅模仿戴拿的闪亮型和奇迹型可以以假乱真，甚至还能使出杀伤力不俗的光剑技能。除了明显上翘的足尖能够看出破绽以外，可以说复制的相当完美了。话说假奥的足尖都这么翘吗？那 B 型脸的初代是不是有点不对劲啊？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内容，欢迎大家指正补充。下期阿伟将继续盘点奥特曼中那些臭不要脸的假奥第二期，关注我，带你了解更多奥特曼。